新款的来了，就是它，魔声的小耳机。告诉你我为什么去选它，市场上长得差不多的耳机非常之多，我为什么选它？魔声是美国的，但是它是授权国内，但是它做的耳机都要给美国那边品控打开，夹耳朵的，而且这回不灵会亮的。好玩的来了，你看它的造型，等一下我一个一个给你们全部放开。你们看到没有？它进去了，而不是完全的入耳是塞进去的，而是它套进去的。好 ，OK， 来第二枚，你看它是进去了，以前是挂耳朵挂上去的。第二个，它重量特别轻。还有一个好玩的来了，当你在播放的时候，记住它两个按键了，摸一下是没有任何反应，双击暂停，点3下切换下一首歌。多人关系，续航，它是400毫安的充电仓，这一个才35毫安，开大了70%吧，能用5个小时左右，然后配合这个充电仓，约30个小时。听好了哈，就只有在我直播间买才有啊。给大家加到3年的质保，3年以内电池如果不耐用的话，给大家换。记住啊，7天无理由，你拿过去以后也能退，这他妈叫售后。